看看奥运，台湾没有台看呢，台湾找不到台啊，把人气的，台湾太小了，他买不起那转播权。巴黎奥运赛事正如火如荼进行中，许多民众都相当关注，当然连艺人也不例外。原本定居上海，近期才回来台湾休养的资深艺人李立群，却因为在台湾找不到奥运转播台爆粗口，更批买不起转播权，认为这时候到中国看奥运是最过瘾的。看奥运，台湾没有台看呢，台湾找不到台啊，把人气的，台湾太小了，他买不起那转播权，他参加的队伍也不多。这时候你到大陆去大陆看奥运是最过瘾的时候，真的气人，哎呀他找不到电视转播台，透露自己在台湾都是看重播，也不愿付费看奥运。李立群直言台湾选手成绩一般，更看好中国选手的表现。反正今天都是回都是重播的，说要看那个现场直播的话要付费，台湾因为他那个版权费贵，我就一边看，不费，我一边看重播的就可以了。主要的还是关心中国的选手，台湾的选手，因为真的，当然我更关心台湾的。但问题，台湾的选手他历年来我们的成绩就很一般嘛。影片一出，掀起网友讨论，华视和公视都免费播出，我们有买转播权哎，那怎么不回去中国看？